哎，兄弟，你这个准备收东西了哦？哎，钓的咋样嘛？就钓棍儿鱼啊，就开了个张。一棍儿鱼不至于啊。没办法的，就钓棍儿鱼，你看吧。那你要咋整咯？你要专门媳妇儿放天假出来钓鱼呀，晚上2桌人要吃鱼，只有到菜市场买呢。菜市场去买，那不至于噻。没得办法，哎，没钓到啊。兄弟，这个样子我跟你商量个事，你要不我帮你代钓一场嘛？这行咯，你看今天口都不好哦，这个。哎，你放心嘛，这收好多钱嘛78， 78个小时，8个小时，78块钱不至于出去买噻。你相信我，晚上有2桌人要吃鱼哟。我专业钓鱼的。得行咯。那你放心噻，你看我是一个钓鱼的博主，这些视频都是我拍的。哦，看视频还有点凶呢。还有的可以嘛？啊，没得问题，你放心，78块钱，如果钓不够，你今天吃的鱼，我出这个钓费。那不得行咯。那万一晚上我出了钓费，时间期了，或者鱼也没钓到，那回去找不到菜咋整呢？这个样子嘛，你今天晚上你们要吃的鱼，我来想办法给你解决。反正要保证你有鱼吃，保证你把鱼带回家。至少都是钓鱼的哈，那个你晓得四川男人的家庭地位。没得问题，兄弟，没得问题。钓的鱼，我2桌人不够吃，或者我不满意啊，钓费你也出了，你也跟我一起到菜市场，我就一起去买鱼。你放心，放心，成交，好吧？啊，川渝男人都懂得哈，兄弟哈，兄弟们。那我去交钓费。那行，那说定了嘛，好。那我马上去。好，兄弟们，我们去找钓位。我们今天这个塘，它是一个小混养塘，鲫鱼、鲤鱼、草鱼都有。我们想开一包那个鲤鱼散泡，这个颗粒比较粗，主要针对那种大个体的鱼。柚豉盐我们加个6毫升，清肠李1号，同样也加个6毫升，全能酒我们加个3毫升就可以了。水比1比0.5，先把添加剂把它抓到均匀，快速的把它搅匀。今天这个地方呢，它这里面的小杂鱼也比较多，我们就开虾搓。水上酒我们加个6滴，柚豉盐我们来个15滴，水加上120毫升。今天我们这个是冻虾，我们就把这个虾搓粉先用水让它洗透，我们用25毫升就够了。我们这是半斤虾，我们这样子开出来，这个冻虾就不容易结块，状态就更好一些。好，搞定。好，兄弟们，我们今天的杆子呢用到一个5.4米，左前呢是08，之前04的5号狼牙秀，布漂是我们2C2301号，持枪是1.8K，拖2个小撮儿，带个小散炮，这样子我们大小可以兼顾。开始我们的第一杆，哦哟，都中鱼了嘞！这个散炮我们开头的时候把它稍微掐紧一点点，把底找好。找好底了，3目，我们这个时候频率就走起来，用，随便用，来，嘿嘿，我们才下杆，你们就中鱼了，因为下杆下得晚，左右都起鱼了，我们这个时候就要走快一点。哎，来了，开张鱼，鲤鱼，劲儿还不小嘞。我们那个线组用的不是很大，我们就稍微温柔一点，因为这里头又有鲫鱼，我们要兼顾。斤多2斤可以，一下子你跑不掉筋来。这身材跟我差不多哈，胖嘟嘟的啊，兄弟们，第一位入腹，搞进去。这种养殖鱼对那种雾化颗粒状的，就是我们一直有频率，它就不断的有雾化，就能够不断的有鱼。鱼情越不好，我们越要快，不能让鱼的节奏来带到我们走，我们一定要带到鱼的节奏来走。哎，你看，这就好起来了。哎，这个有点大。哎，大哥，哎，你回来。想到有鲫鱼，我们钩用的小，如果他再来个鲤鱼，我们就要换钩了。哦吼，气死我了，钩用小了，我们不行，把它钩换一个型号，大一个号。这个鲤鱼不小，真心不小，这个鲤鱼起码有2-3斤。来了。哎，这个个体就小了，哎，这是鲫鱼，哎，你看，所以我们那个钩为啥子
开始没有选择用那么大，就是因为它这里面你看嘛，又有鲫鱼，又有鲤鱼，漂亮，又来，哎，鲫鱼，哎，鲫鱼值钱点，个体小点。来了，漂亮，哎，又是鲤鱼，老实点，进来，哎，这种大个体的压沉了。现在这个锅子头有鱼了，我们这个时候的散炮就不要带得太大了，没干有就行。还有我们这个纸线一定要这样子把它分开，把这个饵料放在手心里头，这一抛，完美。哎，鲤鱼。这个是鲤鱼，哦，那鱼，哎，它体力好得很，漂亮得很，就挂到那么一点点，你看，哎，漂亮，漂亮，解口，哎，连起了，鲫鱼，漂亮，鲫鱼吧，哎，又是鲤鱼。鲤鱼连根儿了，这样子就快了。哎，对，还是有两斤来着。哦，原来有这个东西，看，为什么我们要钓撮饵，就是这个道理。像我们钓这种塘，小麻鱼也比较多，这种漂向就比较乱，稍微稳一点，慢一点，抓的这种实在的口。有力的那种下段，不要盲目的去抓口，放一放没得关系。解口，漂亮，哎，双尾啊，哎，一对儿一对儿的来就快当了。哎呀，两个，好漂亮，又来了，哎，又是鲤鱼，糖醋鲤鱼。来，哎，这个摆盘子正好，你看，鲫鱼，哎，鲫鱼好，鲫鱼价格贵一些。过来，哎，你来哈，过来，好，你来吧。我站那边看饵都钓了那么多，够了，可以了。这几个就够了。够了，我就去准备买调料了哦。你也买调料。够了，钓得到菜了回去。是吧？那你也买条了，我再给你钓几个。再钓哈，那钓不到好久了，我去买调料。晚上我给你留个位置哦，师兄，晚上一起来过来到家里面吃鱼。谢，我先给你钓完再说，好不好？起风，在外头钓鱼，这种有不定的因素，我们要先把它抛准啊。一是我们手腕发力这个劲儿，杆尖把这个线绷直，就这个样子，基本上比较轻松。哎，来了，哎呦，黑漂了，漂亮，来了。时间差不多了，回去搂鱼还要花时间。我看哈，钓了好多了，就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。那你看哈够不够嘛？你看你脸着人吃得完不？吃不完，根本都吃不完。吃不完哈？吃不完，可能有30来斤鱼，差不多耶。哎呀，今天确实赚钱了，那回去高兴的很，媳妇儿高兴的很，高兴的很，完全吃不完。下次钓鱼肯定早早的就喊你出来了哈。好，友友们看到这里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又见。